你的镜头那？请把你这一罐标记。对，点错。的话，哎，敢讲。好食的啊，无来水真干。我来讲，我甲你讲，零灯就对啊，喷讲完了，加了。食讲完啦，我来讲，灯烧你啊，真的，这烧的，了是烧的。这个，有点累啊，烧，不知道是好还是难。你烧，我一公斤的。等一下，我给你介绍那个贡丸汤。我甲你讲，我甲你讲，我讲我的面，你的面，我粉。唔是原味，我食看嘛原味是啥物？我到底我南椒醋啊，真诶歹势吼。乜大贵啊？食好食啊，真诶好食啊，我用好食啊。哎，帮我拿姐。你家己有酒，你家己拿；家己有酒，家己拿。OK，这样可以。不是你这个拿。无，原本啥呢？哦，啥呢？你拿回，我咧解释，你安尼个搞拿来，哎呀！来，我食讲完，你看，我解释你食讲完，你看讲完，我讲讲完，我你看讲完了，快一嘴啊，整者，一嘴，嘿！啊，烧！我甲你讲。结果赶快，嘛是烧的，烧的。然后讲，我们少一个汤。来讲，汤很有汤的味道，贡丸有很有贡丸的味道。哎，会哎呦，我甲你讲，这个啥？叫个会味，真的会味。假啦，你们来讲啥？米粉很有米粉味，贡丸很有贡丸味，哎，还带有点汤味，没冲力，没有啊，来碗你总共加起来6碗就对了。他汤2碗，我们是少一个汤啊，1碗啊，他是少汤啊。你哪食1碗快？1块买。